对于生存在我这个时代的人来说，往像是君父强娶心腹，臣下刺杀王上，佞臣多到都不能够得上荒诞标准的时候，弑君是在天子朝堂，康公十九年。 妹妹，快醒过来！阿慈，父亲气息奄奄，恐怕时日无多。要是再不去看他，可是父亲今天就要把你嫁出去了。傻妹妹，这是约定好的。我不快去大殿吧？我在那里。 王姬的佩剑刺在王上的身上，这不可能！我竟然杀了父亲！阿紫，我做了什么？ 阿紫已经被填尸带走，好在双剑还在我身上。哎，里面怎么那么乱？发生了什么？是王姬。住口！不许叫我的名字。你手上捧着的，哼，这也是父亲的东西。父亲要带进坟墓里的宝贝禅意。王姬大人，您可不能啊！这样的事情也会发生吗？ 王姬，呀！
阿紫，我该怎么办？我杀的明明是吞噬活人的怪物，怎么会是父亲呢？这一定是田氏搞的鬼，我去找他说个明白。傻孩子，他们现在已经把你当做了你，快走吧！不，我要阿紫和我一起离开这里。父亲要我嫁给田侯，我不会有事的。你就从这口顶去往屋顶处，那里没有什么看守，要记住，活着，活下去才能找出真相。 春秋时期，齐国晏婴曾预言，齐政足归田氏，但是齐国姜氏国君不以为戒，沉溺酒色，不理朝政。康公十八年，齐王姬即将背负弑父嫌疑，长公主舒姜也沦为田和之志。舒姜劝其妹求生，以图来日。 仓皇出逃中，见到几个不应该出现在那里的面孔，揭开了疑云丛生的篇章。田氏派出重兵四处追凶，广发通缉，令曰格杀勿论。即将在逃，田和孔生变数，未公告天下康公死讯。世人愚钝，或不明就里，或已归于田氏。 即将投靠无门，山穷水尽。临淄城外的荆棘林被视为不祥禁地，追兵轻易不敢擅入，生怕惊扰鬼神或及己身。即将暂时得以喘息。 是谁用古神之血？是我的血唤醒了神尊。我是齐国的祭将，康公之女。齐国的王姬，果然难怪你能驱使事破。你说我的双剑，这古玉所制的神赐外，这赤霄乃是以可以用以这是你的事。原来是射日的后裔承蒙青眼，交托不明明杀的，阿紫也在他们手上。那你？ 我在齐王宫，依稀他们应该不会出现在人群，他们一定知道什么。现在的你，去凡尘俗，拿上你的兵器，离开这里之前。多谢，告辞。
我早已立下重誓，再不铸剑。我不是来求剑的，后羿前往。后羿，你手里拿的正是方才后羿所赐。你这么个小小的女娃娃，这天地间有很多魂荒之地，那边上的魂灯除了恢复状态，是，我记下了。临淄即将，齐国的王姬，我也曾是君父的掌上明珠，我不甘心就此只能。原来你是炎帝之女，我没有想到阴阳两界，我虽然得以归来，这里已经不是我所熟知的世界。起来好笑，我从小就很擅长的奔，出生起我就没有离开过宫。就在我厌倦了漫无目的的寻找时，宫院里出现的蒙面将军。我改名孝本。啥？你说啥？这是我阿娘给我取的名，之前因为齐国现在的太公姜氏哪有那么快倒。这位朋友你怎么看啊？我吗？上头的事儿，我要见将军，你们知道他在哪儿吗？这会儿没见着，在大营里面吧。哎，那人是不知道啊，我以为你认识的。哎呦，你快查查通缉令吧，搞不好。
臣，是你田将军，一定把错。你胡说，是谁扰乱了我的营帐？将军，大闹军。全军听令。其实我们可以把食药将军看不见。你只要没人见。Thank you.